你会不会被外面境界所转？世尊在楞严经上告诉我们，末法时期讲我们这个时代呀，邪思说法如恒河沙。哪些是邪思呢？你们能认识吗？ 我们六根接触外面的境界，凡是能够诱惑我们的、迷惑我们的，使我们离开正法的，都是邪思啊！啊，你到市场里面去走一圈，看看那些新的产品。 一看就动心了，贪心就起来了。啊，这个得失的心就起来了，啊，那都是邪思啊！啊，不是一个人说话的邪思，东西摆在他面前全是邪思啊！啊，电影、电视一些广告，啊，甚至于我们现在走在马路上。 你看到年轻人身上穿的这个 T 恤，那个图案都是妖魔鬼怪，那都是邪思啊！叫你看他动心呢，你要晓得最大的邪思、最大的魔王是什么东西？电视啊，电视里面所演的那些节目，暴力、色情，啊，妖魔鬼怪。 让这些年轻的小孩天天去看他，通通被这个魔王一网打尽了，那就是邪思说法了。有没有法子防止呢？没有法子防止。啊，这个特别是现在在外国，啊，尤其是美国，这个地方我比较清楚一点。美国小学生就用电脑了。 作业都用电脑了，啊，每一个学生自己有电脑，电脑里面五花八门，什么节目他都能收得到，啊，所以他那个头脑里头奇奇怪怪的，他动都有，啊，看多了，听多了，接触多了，父母没法子教啊，老师也没法子教啊，啊，他懂得比你多啊。 这有样学样啊，这还得了吗？啊，几十年前，方东美先生，我曾经听他说过一句话，啊，有人问他，美国今天是世界上最大的强国，将来会不会灭亡？啊，当然会灭亡，啊，世界上没有永远的强国，罗马也会灭亡啊，啊，灭亡第一个因素是什么呢？ 方先生毫不犹豫地说：“电视。”啊，那个时候电脑还没有这样想，电脑啊，电视啊，啊，这个东西一打开啊，就是邪思说法了。你说还得了吗？啊，所以我劝勉同学们，你真正要想保护自己，不看报纸，不听广播，不看电视。 啊，没有必要的地方不要去。啊，古大德常常教给我们：啊，知事少时啊，烦恼少啊。没有必要知道的，不要去打听，不要去知道。心地清净，啊，是人多处，是非多。你认识人多了，是非就多。所以古时候修学的环境，在山里，你到中国去。 道场都是建立在大山里面，啊，你要想到道场去，你走路要走好几天呐、啊。你不有那个诚意，你就不会去。啊，所以修行讲的道场叫南若，南若是印度话，啊，阿难若，翻成中国意思，极静处，很清净的一个环境。可是现在。
交通方便，中国大道场都开了公路上去了，游客川流不息，那个道场怎么能修行呢？咋没法子修行了，都变成观光旅游的圣地。我们用现代经济眼光来看，很好，我也很赞成。我跟破老见面的时候，我就跟他告诉他，我说好，替国家赚取外汇嘛，有什么不好呢？好事情啊！真正修行道场重新建，找那个没有人去的地方，我们另外找地方建道场，建现代化的学校，建现代化的老人退休村，用这个方法。所以我早年提倡的弥陀村，就是21世纪新型的道场。古道场应当把它作为观光旅游，作为机会教育，普度众生，那是无量功德。所以要懂得怎么样护持，护持要有定，要有慧，没有定慧，谈不上护法。实际上，佛是大智慧的人，佛是大慈悲之人呐。教导我们的方法就太多太多了，我们要能够体会佛的心意，佛的这番苦心啊。你想，我们每一天必须要读诵的。早晚扩诵里面我们念到的四弘誓愿，四弘誓愿就教给我们怎样保护自己，怎样其如菩提大道啊！第一愿是叫你发菩提心，众生无边誓愿度，你要发这个心，这个心一发，不为自己，我这个身体活在这个世界，为谁活的呢？我听很多人讲，现在有人常常讲，这一生为谁辛苦，为谁忙呢？这个话听起来很悲哀呀，你这一生到底为谁？辛辛苦苦，最后一场空都给别人，谁能带得去？每一天辛辛苦苦在经营，最后落在别人手上，无限的感慨啊。我们学佛的人就不然，我们为佛法为众生啊，你看这都有意义，都有价值。我们是为一切众生生活在世间，为佛法正法久住世间，我们做续佛慧命的工作。要是为自己呢，自己早晚生好啊，到极乐世界，你看看经上讲的一真庄严啊，何必在这个世间受罪呢？早就走了，这个身体还能用，多替一切众生，多服务一点，多帮助他，虽然服务，虽然帮助，坐而无坐，绝不鞠躬啊，绝不说我做了多少事情，没有这回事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，心地干干净净，一尘不染，内外透明啊！这就是过的佛菩萨的生活。我们要发这个心，发心之后德行第一。德行什么？断烦恼。烦恼无尽誓愿断了。所以。